当你去看圣经内面，这是呢，就是伊是怎样去称俄勒这位主，伊是怎样去俄勒上帝。咱知影真侪时阵，当你要向上帝祈祷之前，你先甲上帝俄勒，要甲上帝祈祷之前，你先俄勒。你去看，你去讲上帝伫你生命内面做真侪代志以后，你会感觉你祈祷代志拢毋是困难，因为这位主非常伟大。诗篇113篇安尼讲，用你来俄勒耶和华，耶和华保恁啊，你来俄勒耶和华的名。你看14篇10名，伊讲几摆俄勒？1摆、2摆、3摆。第1节就讲到3摆，你来。第2节讲耶和华的名是安那应当称颂。单单耶和华的名，就逐个人来甲伊学了称颂。伊讲对答伫到安那永远。你知影咱真侪讲，我甲你讲，某一个人最近，我定定听到真侪人。对着即个台北市长就任开始，真侪人讲哇，科比安那足够，安那，伊个啥物 SOP 足强个，伊做代志真有效率。咱会去讲我这个人偌高拄偌高，但是你啥物时阵讲我上帝偌高拄偌高？是吗？伊讲对答伫到永远，耶和华的名拢定我来甲伊学了称颂。意思是对即摆到永远，你逐工拢去甲人讲上帝有偌高，靠对你的心。你啊定定讲，然后你甲上帝讲对伫春到日落的所在，耶和华的名，拢是因当而乐的。用耶和华超万民之上，伊荣耀冠过诸天。看圣经的是以外，而受着圣神感动，讲出即款的话。第53到第94讲，是最会当亲像耶和华共款。伊坐伫至高的所在，无，伊意思就是无有任何的事。上帝是即家己谦卑来看即地面上所有代志，天顶地的事，然后伊行去遮颂扬人，互伊亲像王子共款，甲上帝这个位啊。与本国的王子同坐，伊将这颂扬的人甲上帝好人，甲伊提做伙。但是你知影上帝有偌伟大，这是咱想象袂到的。我知影真侪人，你有怜悯的心，你会去帮赞有需要的人。我讲这是出自上帝听，因为你是照着上帝形象甲样式做，所以你会去怜悯人。你会去帮助迄个有需要的人，你会讲来，因为上帝互我稳定较济，所以我会当帮助你，我会当互你甲我斗阵做伙，迄是上帝稳定，迄是咱亲像上帝样式共款。因为主伊家己嘛安尼做，上帝伊家己嘛去帮助咱颂扬的人，要有需要的人。亲爱的孩子，你会甲上帝讲，上帝你。真正有够伟大！你是多么伟大的神！我家己有一个习惯，但是迄是应该无啥人知，因为你知影咱就是无遐认亲像外国人啊那么开放，所以我家己学了上的时候，我真爱家己伫一个无人的所在，我就家己跟他讲，你安那，开始诉说神的伟大。但是上帝就甲我提醒。你毋通家己讲，你爱去甲人分享，你爱去甲人讲，你的主偌尔伟大，因为你咧帮助一个人，伊的生命得救。原来咱去学了主的名，会当互人得救。你知你家来讲，我甲你讲，啊，你破病哦，啊，你是感冒吗？我来甲你讲，来，迄个医生食药足有效的，你会救伊的病对无？啊！我甲你讲，你读册读无好势，啊！我甲你讲，来去义敦老师遐补习，咱来家己报即个名，互伊知嘛，对无？咱要救伊的学业嘛，所以你去甲人报，人知上帝名是安那救伊的命。啊，你姊妹是啊，你去甲讲，我上帝就是遮高，就是遮尔伟大，你咧救伊的命，你毋是伫遐放空，毋是伫遐
安尼你著去传教，毋是啊！我要救你的，你知影无？这世界是无愿望的，只有上帝。你安怎拯救我？你看我以前是安尼啊，即摆上帝拯救我，我要讲伊偌伟大。听上帝，上帝心思讲互上帝知。听上帝，著是甲讲，你的主有我遐伟大。去甲身边所有人讲，我的上帝上高，我的上帝上有权柄，我的主上伟大。我的神是最伟大的神。你告诉你身旁弟兄姐妹，我们的神是最伟大的神，我们的神是最伟大的神。阿门。刚才主要有迄个信心，唔免惊，唔免惊。伊不爱信主，迄是伊的损失，但是你一定爱讲，因为迄是上帝爱咱做代志。你安尼做，你听主啊，我爱你讲，伊真正好。第二个，咱要来看是。我要鼓励所有兄弟姊妹，你会当亲像耶稣共款去听。咱讲你用听去经营关系，头一个听上帝是你的根基，你的基础。你去甲上帝讲你的心声，你去甲讲上帝做我哩大个代志，伫你的心内面。然后你就开始学习，亲像耶稣共款去听。路加福音第6章35节，我要对你是分享一个真要紧的代志。咱必须信任，咱拢爱去学习。我需要学习的对象，因为咱拢袂晓去听。我们每一个人是爱的源头，只有神。路加福音第6章35节安尼讲，对无？伊讲，恁真得爱去听伊受得，嘛爱好款待伊，而且爱安那，爱祝福伊，莫忘伊的行为啊。伊讲，恁的手势就是大汉。你若要做迄个志愿者的囝，因为伊温台，你会学温的，甲做歹啦。但是你知咱即摆看这圣经在，你袂感觉奇怪。啊，这上帝为耶稣讲的话，你一定要相信啊！但是你想看嘛，迄个时阵耶稣还袂定十字架，还袂死，还袂埋葬，还袂搁活，还袂上天。伊是甲伊门徒做伙，你去看路加福音的所在，伊紧选遮在伊门徒以后，然后甲因讲真济代志，讲着论修德。迄个时阵，你想看觅，你初军队耶稣，然后耶稣伫遐开始讲课，来讲，来，恁来听恁的修德，恁做啥物款代志？哎，我刚拄来信，我刚拄军队耶稣尔。耶稣甲我讲爱听我的修德，我伫了袂晓啥物是听咧，爱我去听我的修德。耶稣继续讲哦，耶稣无插语哦，继续讲，你搁爱借钱互伊，你爱好好款待伊。啊，伊着我的修德啊，我看着伊，我面着臭啊，我搁要好款待伊，搁互伊食，互伊大，嘿哦，是毋是安尼？甚至上帝安怎讲，借钱互伊，哎呦，搁爱借钱，后一声去了了。修德嘞，我毋茫哦，伊上好就是安那，哦，经营公司失败啊，因为伊是我的修德，我搁爱借钱互伊免讲。耶稣做一件代志，耶稣讲，因为咱毋知影安怎去挑，伊挑战伊所有的门徒讲，恁拢毋知怎样去听一个人，所以恁需要去学习。所以耶稣做一个。模范互伊看，你着爱来学习我，怎样去听。兄弟姊妹，我讲一摆，因为咱拢毋知怎样去听。耶稣讲，你着爱承认恁袂晓去听，然后你来挖靠我，亲像我共款去听。罗马书第5章第8节。保罗安尼甲人讲，讲独独只有基督，伫咱遐做罪人的时阵，着安那为着咱死，上帝听，而且用咱所有人显明出来。你知即句的意思吗？咱要咧反背上帝的时阵，无信主的时阵，甚至是用保罗，伊想咧掠基督徒，军队耶稣人拢甲掠起来。但是耶稣讲，就是迄个时阵，我拢听保罗，
就是迄个时阵，我就已经为伊死啊，这叫做疼。因为咱拢袂晓，所以耶稣讲我做互你看，你着亲像我共款，我用心共款。但是咱无一个人伫做面前会当讲我有外好，咱就讲主我袂晓，你帮助我来疼你，然后疼人。你知咱常常拢用咱眼讲去疼，哎哟，我疼就是爱甲拍，爱甲骂，迄叫做疼。啊，我疼就是爱互伊一寡教示，迄叫做疼。所以姊妹，咱回头来看主怎样讲疼的代志。真侪人，我相信上帝要对你讲，当你也无认捌主，甚至你即摆还无认捌主，还未受洗成做基督徒，耶稣讲我就已经疼你啊，我就已经为你死啊。我会疼着啥呢？做伫你内心，你还未甲我回应，我就先疼你，这是主的疼。这是一个疼受病的疼，疼所有人的疼，这是咱必须要去学习的。宇宙会帮助咱每一个兄弟姊妹，咱都会当定头来学习怎样去听。耶稣这个模样，你唔要去看，你不用去房间找一些谈人际关系的书，有些有帮助的一些技巧。但是你好好看圣经，耶稣安怎做？耶稣做一个模样互咱看。以后今日耶稣要进行一个进前，甲门徒食了这个。最后晚餐以后，耶稣做啥物代志？洗骹，对无？咱讲过真侪摆，即个洗骹意义啊。你知耶稣替这每一个门徒洗骹，伊内面想的是啥物？伊真清楚知影，这每一个骹较等下拢会离开伊，是无？他知道他所洗的每一个脚，门徒的脚。待会这每一双脚都会离开他，因为他要钉十字架，所有的门徒都会背叛他，离开他。但是耶稣做一件事情是，他就洗那个脚，然后伊甲彼得讲：“我洗这骹，规身躯就清气啊。”我就在想，我常常想，如果我是遐门徒，耶稣甲我洗骹，然后无偌久，我真正离开耶稣，等我伫遐走的时阵，我在用我的脚在跑的时候。我可能越跑越哭，为什么？主啊，这双脚是你